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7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在国内外拢出现注流感疫苗注一个人安怎的事故，目前台湾有4个人死亡，敢是甲注流感疫苗有关系？可能关调查。美国国务院宣布要买予台湾美金23亿7千万的军事武器，这也是美国总统川普上任了后第9摆卖军事武器予台湾。国防部宣布要加强后备军人的教育调集训练，也针对无带伫户口民众进行更加关键的调集通知。讲到注流感疫苗所发生问题案件，国内外拢有。台湾是有民众注一个混迷不清，也有一个囡仔注一个煞变甲真高热的反应。疾管署伫今仔表示，国内有4人注疫苗了后反应不良的死亡案例。不过，因的死因全部拢是心血管疾病，敢是甲疫苗有关系？可能阁要继续调查。最近注流感疫苗出现不良反应，引起关心。台中一名51岁查甫人无慢性病史，说伫个注公费流感疫苗了后10天出现急性心经验，目前也未脱离险境，是不是因为疫苗引起？后日调查。台南一爸爸日也伫网络发文表示，家己后生注疫苗了后出现一直放尿的情形，平均5分钟一摆，也烦恼是因为注疫苗引起的。我们卫生单位都会去介入了解，是不是真的是施打流感疫苗引起的？那相关的话，如果是真的确认的话，我们会要害救济这些都会来做处理。韩国最近发生真一件，号称像是注流感疫苗了后死亡，国内也开专家会议讨论。疾管署日前公布，国内注流感疫苗不良事件通报4件死亡，分别有3人注赛诺菲，1人注国光疫苗，不过死因拢是心血管疾病，跟疫苗无直接关系。注流感疫苗政策会继续。这4例其实死因都是心血管疾病，包括有电脑断层发现明显的有脑出血，或者是心导管检查发现有心肌梗塞。所以在昨天的专家会议讨论之后，认为这4例的死亡是和流感疫苗没有直接关系的。专家还是建议国内继续推动流感疫苗的接种计划，不过还是要持续密切监测接种不良事件。疾管署指出，4件注流感疫苗死亡案例年岁伫60到70岁之间，死因甲自身慢性病有关系。到27注流感疫苗不良事件当中，通报76件，严重不良反应25件，国光14人，赛诺菲8人，东洋1人。疾管署会继续甲受数甲全国药物不良反应通报中心合作，继续密切监测。记者综合报道。流感疫苗看煞，若讲到台湾制作的武汉肺炎疫苗，当时会当上市咧。食药署宣布讲，会比照美国定出一个紧急授权条件，只要是药厂第2期临床试验的试验人数有到3000人，而且确认疫苗是有效的，就会当大量生产100万剂，先予高风险族群使用。也因为国内3间药厂目前是进入到第1期的临床试验，那照进度来看，上紧要到明年的5、6月啊，才有机会来到第2期。新冠肺炎疫情伫全球咧滚价，各国拢期待新冠肺炎的疫苗会当量早上市。卫福部食药署宣布，会比照美国定出紧急授权的条件，只要药厂第2期的临床试验受试者达到3000人，而且追踪1个月，确认安全性甲效果了后，就会当先量产100万剂，优先予咱国内的高风险族群先注。我们就是参考它的标准要至少要看到3000个。施打这个受试疫苗之后的这个安全性跟这个有效性，我们来考量这个紧急授权使用。食药署表示，目前国内3间厂商拢是出单位的疫苗，嘛拢进入第1期的临床试验，针对健康的受试者注2剂，其中国光生机已经完成所有受试者注第1剂，第2剂按算伫后个月来注。高端疫苗甲阿联生机，目前第1剂已经注一半，也若第2剂按算伫12月底全部会注了。按这个进度，3间厂商上紧明年5月、6月，就会当完成第2期的临床试验。若是符合紧急授权的条件，就会当量产上市。不过，食药署强调讲，要是要完成第3期的临床试验，才会当摕到药证。我们会把原来要跟国外以及国内合作的2项实验，那么加紧合并成为3000人的2期临床实验。咱若原本要求第2期的临床试验，敢若爱1300个人，是安怎会严格甲标准提悬到3000人？食药署解说，当初是讲第2期的临床试验受试者达到1300个人，就会有补助款，鼓励研发疫苗。不过考虑到安全性甲效果，经过评估了后，决定甲补助的标准来做分割。
会比较美国，甲试验的人数定做3000人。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国务院宣布讲，维护台湾军事武器，拢总美金23亿7千万的军售案，内面也包括着400粒汽车飞弹、100套汽车海防系统发射器、运输器等等。这也是美国总统川普上任了后第9摆卖军事武器给台湾。面对台海紧张的情势，美国搁一届展现挺台湾的立场。美国国务院宣布卖军事设备给台湾，总计23亿7千万美金的军购案。目前进行通知国会听书，会伫1个月了后正式生效。这个军事武器包括400粒的汽车2型地面发射飞弹，甲411个集装箱等等。这嘛是美国总统川普就任了后第9届卖军事设备给台湾。这一次是继上一次美方对台军售新式侦造夹仓等3项武器装备之后，是持续依照《台湾关系法》以及6项保证，再次供售我国所需要的防御性武器。在这个杂波比较多的状况下，它也能够执行反舰任务，可以符合我们在台海周边近海的一个防御能力。供我们自制的熊猫型反舰飞弹的话，也是一个互补作用。美国落实对台军售常态化，一礼拜来2届卖给台湾新型的武器，亲像是远程陆攻飞弹、远程精准火力打击系统。射程拢有到270公里，会当拍中国沿岸的城市甲军港的船啊。针对这点，国防部强调讲，美国满足台湾军事战略甲防卫需求。咱若中国则宣布的制裁洛克希德马丁、甲波音航母等等的美国企业，所拢无效果。美国无咧向中国的威胁，搁一摆卖军事设备给台湾。撤销有关对台军售计划，以免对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造成进一步损害。中国搁一届批评美国，而且持续恐吓台湾。解放军27早起9点派军机进入台湾西南空域，去予空军用广播驱离。不过中国军机10点搁一届飞过来，起事的气味是真重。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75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你已进入我空域，影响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天才打天下，海军海防第7中队进行演练，飞弹车驶伫花莲演疗的车路，引起外界的关注。另外，陆军第21炮兵指挥部是指挥12台雷霆2000多机的火箭，也有几啊台轻型战术轮车驶离开驻地，官兵大柜装帮。现在陆军机部2692是针对轮架车进行夜间的机动训练。国军为26开始展开5天4暝的战备操演。国军强调讲，这个演练的重点是战力保存，要让各部队透过地形地物、桥甲暗坑，也有民间设施等等，达到战力防护的作为。记者综合报道。台中经济涉嫌违反经济部的禁令，对2016到2019年，拢总有6摆无摕到经济部战略性高科技货品输出的许可证，就违法甲加工中心机、车床等等物件卖到伊朗去。台中地检署第27也依照着违反部一法甲伪造证书等罪，甲一名涉任的妇女起诉。经济部针对战略性高科技货品种类甲输出管制地区，对于得到许可无只禁止输往去伊拉克、伊朗、苏丹、叙利亚、北韩各8个国家。但是台中经济一个姓林的妇女，涉嫌为2015年至2019年中间，违法将咱国列作是战略性高科技货品的加工中心机、立式车床、5式 CNC 车床这机台，卖予伊朗的一间公司。那明知道卧室 CNC 车床、立式车床是经济部所列管的敏感货品，跟我们的海关假装说要送到阿拉伯联合大公国，那等海关过了之后，在货役提单在虚伪不实记载，改送到伊朗这个国家。检方查出姓林的妇女向财政部关税署高雄关、台中关申报海运出口的时阵，将出口国写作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但是出货时阵将教会港改作是伊朗的阿巴斯港。检方认为讲已经涉嫌伪造文书，也甲违反着贸易法27条战略性高科技货品无经过许可输往管制地区罪。目前依照起诉书的证据是认为这是林某这本身的个人行为。但是我们的贸易法第27条第2项有规定，法人本身也要触犯，也要有刑责，而处以罚金刑。台中检调伫今年7月2日前往台中经纪公司来搜查，查考出口的报关资料。10月27日依法起诉姓林的妇女，也甲台中经纪，请求法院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是并科新台票150万块以下罚金。对这项代志，台中经纪无愿意正式回应，敢若表示是作业疏失，姓林的妇女嘛无调离原籍。记者综合报道。
国防部提出后备战力改革方案，会将训练期间延长到14天。不过，就检察官也烦恼讲，有的人根本就无带伫户口的住址，通知因来教育调职，却无法度受到通知，颠倒变做是违法。国防部也表示讲，一切的规划拢会改善，也会甲因通知到位。为抵抗解放军威胁，国防部提出后备战力改革方案。训期延长到14天，训练为12万人提升到26万人。后备部队深受抢救人力资源影响，引起外界关心。就连教调可能出现大漏洞，有检察官烦恼，无做好告知普查，真侪后备军人无带伫户籍地，反倒大家做逃兵的乌龙事件。真的作战的话，对于后备军人，我们是有一套方式可以让你去报到的，包含你的里邻，还有当地的派出所。都会动员起来，那他们也都有留电话留下来啊，还要留一个家里的电话。民众过去大部分利用假币或者是出国闪币。根据法务部统计，全台每年增加1000多件野男、后备军人等妨害兵役治罪条例案件，只有3成5真歹认定，得到无起诉，就1成5是变理由才被起诉。线上做一个查询，你今年有没有在教招流入部分？那除此之外，我们透过相关的简讯，还有相关的一个电访，也会去尽量通知到教招员本身。国防部表示，每年2月公告了后，民众应伫调训前55天，到附近县市后备指挥部申请办理教调令，寄到指定地址。各单位也伫训前60天联访，为105年开始针对出国人过年教调，也开办网络查询简讯通知。教调报告依上法办确定判刑者每年降低。另外，也咧研究锁定申请更改居住地方案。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南铁路地下化工程，目前是先来暂停，也因为其中一项黄架的铁道界线有争议，铁路局加地政人员伫今仔早起也去到黄架鉴定。本地证人认为讲有疑虑的部分经过鉴定，铁道线是无顶台，这也表示讲黄架无想要拆掉的楼梯，也是伫咧铁道范围内。铁路局中工处加台南地政事务所人员提仪器做鉴界，登记数字，也搁伫壁、地板、测量位点注记。台南铁路地下化工程半铁和黄村乡的徛架楼梯有铁道界线争议，伫9月底向市府申请鉴界，本来18岁就要做，要拖到27。铁道局之前会测的结果，还有今天第三方来测量的结果，那实际上有落差12.5公分。希望说铁道局或者是交通部，甚至交通部，然后能够尽速跟黄玉良进行一个协商。成员团队认为，铁道线加铁道局进前为标记点差12.5公分，验光测量单位讲，建筑物加铁道线是成高，进前铁路局做记会时阵。建筑物的壁也未拆，即马地政所鉴界时阵，这个壁已经拆掉。经过土位检测等自行比对，鉴界结果甲中工处的铁道线相符合，楼梯也伫咧铁道范围内。墙壁的厚度大概达到25公分，接着这一条地基线又是将近有45度的斜度，所以这个红色的点跟铁道局之前所做的点，在深度上有12.5公的差距。其实2个点。都是在两者土地的分界线上。施测结果完全上对我们的间接成果上没有什么意义，而且在我们那附站成果书上面签名。对于鉴界结果，成员团队希望相关单位赶紧跟黄村乡近岛协商。中工处回应，会甲相关单位就可能处理的方案做协商，希望赶紧有共识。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学校常常会举办各种比赛，不过这寡比赛敢是学校愿意的呢？台东县政府今夜走大声宣布讲，对今开始会停止办理甲政令宣导有关系画图或者是作文比赛，要让教育等到上界单纯，无限制囡仔想法的教育。警察局宣导妇幼安全，办海报比赛。高东局推广骑奥特曼戴安全帽啊，如果是海报标语比赛。各式嘅政令宣导嘅艺文比赛，长期以来各县市中小学拢爱办，台东县大部分拢是细型学校。
爱应付中乡地方甲民间的宣导活动，实在是挡袂牢。让学生的学习回归教育本质，是属于美术的，就是属于美术美展的呈现；然后是属于语文的部分，就是语文作文的呈现，不要再跟政令有所挂钩。甲自主学习的空间，还予老师甲学生。台东县政府是全国第一个自20日开始向文化国际拍校讲。教育处自昨晚开始停办甲政令宣导有关的画图、作文等比赛，也无同期配合教育处依法单位办理甲政令宣导有关的艺文比赛。不要给我们的孩子造成过多不必要的一些负担。那我想学校在行政或许在这一方面也能够得到一点点的喘息的空间，不要再配合其他各单位来做这些，但在我看来是不怎么有意义的事情了。教育处长林正宏强调，无想要让政令宣导限制囡仔的想象空间，这种决定正单纯，也得到县长的支持。全高中认为这是宣示，也是表态，应肯定。现在等于是说，他的一个主管单位告诉他，给你这样一个文，你可以直接告诉这些单位，我就不去做这些东西。对老师来讲，他相对会更安心啊，学校的部分他会更有底气。全高中认为，其实伫这几年，这种活动已经有减少，但是台东看到问题点，也愿意以行政和学校会当依循，希望其他县市会当比较办理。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有一条大型的轿车下晡经过新北市新庄复兴路的时阵，甲3台乌托邦，也搁一台脚踏车发生车祸，造成包括驾驶在内的民众当中有6个人受伤，其中迄位骑脚踏车的民众上介严重，送病院了后也是救无回来。警方调查讲，这6名患者，独迄位骑脚踏车迄位上介严重，送病院了后也是救无回来。其他5位目前拢无生命危险。在轿车的驾驶目前伊毋是食酒开车，详细事故原因搁爱调查。伫咧2015年发生沉泊的八仙乐园，目前游乐区是囥伫咧园。新北市长侯友宜也捌讲要协助业者，毋过就议员表示，业者甲因讲经费拢叫禁起来，要甲市政府直接却拢无对口。毋过侯友宜也讲，因过要甲业者来沟通，却是得到拢是歹声扫的回应。来看即摆八仙乐园，铁门游玩是有赖，园区内底拢荒废，长长的储水道搁伫个，但是已经真旧，看起嘛真危险。刀啊甲椅啊拢真侪摆放伫遐，但是有真高的一张营业是天野到达超过5年唯一的成绩。伊捌为新北市的百里炸林调过商机，但伫一场晨报过了后，伊停业关门，对周边的店家产生冲击。以前讲冬天嘛，还有泡汤的对无？吼，还有一寡泡汤的游客，即摆拢一路拢无啊。也希望伊开啊，伊若开带动咱百里大家，嘛毋是干那我好，大家好啊。落风天也无游客，店家无生意通做，嘛互百里真侪人无通做工课。新北市长侯友宜捌伫今年的8月市政会议的时阵，发出要以企业合作的方式帮助业者复业，但是一直到即马也无进展。前几工啊，参加经发叫到八仙乐园会勘的新北市议员郑宇恩指出，业者被表示相关的经费拢互冻结，想要甲市府讲，煞毋知要找啥。他们也很希望说，可以跟市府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市府希望他们做到什么样的程度，才有机会继续来这个副业？那甚至是也许经发局有其他的厂商要媒合，他们也愿意来谈，但是苦无窗口。我从上任到现在，包括我当副市长，一直希望跟巴黎的业者见一面，我都见不到面。我的窗口很多，都见不到面。我很想见他们，是他们不想见我。侯友宜向业者发话，希望会当得到善意的回应，嘛表示愿意协助产业复苏，也有伫被害人补偿方面会当有响应，嘛会当避免造成第2届的公安甲公害，互地方会当搁恢复生机。记者郭灿台北区新北市报道。坐落来，咱的镜头看到台东去，台东县政府昨夜派人去甲美丽湾度假村这几日拆落来。来讲到建筑物的问题，县政府表示会收集众人意见。不过，就建筑师表示，开6亿外买顿去，实在是有买了较贵。环保团体也认为讲，这个建筑物爱拆掉。不过，在地民众也有人认为讲，就爱保存落来。
美丽湾度假村的扛棒，伫台东县政府官员的监督之下，由工人一日拆落来。扛棒拆好了后，坐落来敢会是拆主体的建筑物？环保团体举行记者会指出，经过估计，拆除的费用差不多是3600多万。若要活化搁再利用，还搁征收，甲做相关的审查，恐惊搁要开1亿5000万至4亿的经费。拆掉比较省钱，拆掉比较环保。很明显的，拆除是一个最好的选项。遐若主建筑的本身，团团透过建筑师委托大型的营造厂来估算，以用年起的成本1平4万块来算，建物敢若有2亿2000万的价值。就算以今年的标准来算，嘛差不多是4亿5000万。加上建筑物已经起好10多年啊，至少要摻据1成左右。因认为讲，政府恐惊是去互贵去啊。看看他们到底当时候是怎么样去计算的。那从我们的当然从现在我们所获得的有限资料来推估，我们都觉得它是买贵了。不过，当地部落的族人嘛有人希望讲，美丽湾度假村的建筑上好是会当留落来，另外做别项的用途。我们的希望是不要这个拆，给我们部落的一部分，像我们部落的文化馆。度假村敢是要拆，县府强调讲会参考各界的意见。目前的计划是明年热天进前，重新开放3元海水浴场，会伫甲建筑物买转来了后，优先修理海边仔的步道。为了安全的缘故呢，我们希望这个公共的海域的空间呢，我们做一点点的修缮。面对宽团讲县府买了伤贵，县府回应讲，这是交予专业而且有公正性的工会所得到监价的结果，嘛经过仲裁庭根据专业做的判断，会尊重宽团的讲法。遐若投资美丽湾度假村的智信集团发言人表示，暂时无要受访。不过伊表示，这个案件重大损失的金额，还佫伫咧估算当中，公司会伫咧109年度财报认得因的损失。记者综合报道。前几日我有去到宜兰，也有买3星的葱仔，一把仔敢价煞要100块。主要原因是顶礼拜拢伫咧落雨，葱仔也受损严重，一粒水1公斤70块起到200块。贵三的这个葱仔竟然有人要去偷办。宜兰3星分局的巡逻车沿葱仔田一直伫巡逻，最近因为葱仔真抢市，贼仔竟然走去田里偷扣葱，一只扣20公斤。3星葱最近会这么抢市，是因为顶礼拜宜兰连续刷落大雨，造成农损严重，产量减少真济。我们连续下来差不多20-20天嘛，导致一些青葱都没有办法采收啊，损失的蛮严重的。3星葱伫当地拍卖价为月切到即马起3倍，现前葱仔饼的这个店头，规网贵嘛是爱包入去。看你们先论啦，我们来从。伫台北农产运销公司的拍卖价，嘛连续刷这几天拢真贵。顶礼拜介绍都已经有起啊，今日中价来到208块，品质较好的顶价起到283块。前几天卖时阵，敢有人去讲伤贵？啊，当然会讲伤贵啊，无多啊，大毛拢买袂到啊。礼拜一讲200几，你250，你2倍啊，你要怎讲？您感觉还好？还好，还不是最贵的时候，最贵要400-500。农林署表示，连续落大雨，加上3星葱仔的产季晚近尾声，产量佫较少。这礼拜平均价已经比顶礼拜起7成，是毋是会继续起落去？爱看市场强势。另外，全台湾的葱仔也面临产期连接的问题，小看起成果，因为中华粉葱的产期要结束，都爱听候到婚姻家己建筑上市了后，介绍才会回稳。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看美国的选情。美国总统大选进入到最后一个礼拜，总统 Trump 加民主党候选人拜登，二人都去到上届关键的决战州宾州去造势，目的就是想要得到这20张的选举人票。而且这回选举是有史以来上侪人提早投票记录，甚至有外国媒体整理出7个州拢是影响选举的胜败关键。美国总统大选只剩一礼拜，总统川普16日伫宾州已经安排3场造势演讲，就是要伫这两党选情接近的关键州，抢这州20张选举人票。川普讲家己未对新冠疫情导航，佮批评拜登背叛宾州，是要立法禁止传统能源，互宾州人生活歹过。Pennsylvania lost 50% of its manufacturing jobs after Biden's NAFTA and this China disaster that we signed. A decade after decade, vote after vote, Biden betrayed Pennsylvania. He betrayed our country through sheer stupidity. He's going to ban fracking.
and deliver an economic death sentence for Pennsylvania and for many other places in our country. 拜登同款也伫26伫宾州测试特区，伊伫宾州出事强调家己虽然被过分自信，毋过有上帝稳定加乡里支持，相信能赢这个关键选区。The bottom line is Donald Trump is the worst possible president, the worst possible person to try to lead us through this pandemic. And I don't think he just either doesn't have any idea what to do or he just doesn't care. I'm not shutting down oil fields. I'm not eliminating fracking. I'm investing in clean energy. 加州甲马里兰州伫个24加2日正式展开提早投票作业，民众挂喙暗耐心排队，遵守宣布人员指示，保持社交距离。不过，这摆大选已经超过6000万人提早投票，不止拍破顶一届纪录，投票率有希望创8年新高。发生车经历7大关键摇摆州，伫赢者全体游戏规则之下，因将压力选举人票，尽可能左右大选结果。这州分别是宾州、密西根州、北卡罗来纳州、佛州、威斯康星州、亚利桑那州甲俄亥俄州。记者综合报道。根据香港媒体报道，讲有一个主张香港独立的团体，号做学生动员。虽然这个学生动员已经解散，不过进前因的召集人张翰林，在今仔日去到美国驻港澳总领事馆，好亲像是要走做政治庇护时阵，出去互香港警察用着香港国安法的名义，甲伊抓起来。这是伊今年第2摆因为国安法，搁再互抓起来呀。主张香港独立，不过伫香港版国安法实施了后，就已经解散的香港团体学生动员，而是伫粉砖铺文讲将召集人张翰林，因为互指控违反香港版的国安法，关底日期爱去警署报道，不过早起8点了后，就向失去联络。香港苹果日报了后报道，积极协助张翰林的英国港人组织表示，伊烦恼报道了后无法度保释，所以想要向美国驻港澳总领事馆寻求政治庇护。算起诉伫领事馆的附近，去互国安处的人员掠走。伫团出互掠的2点钟了后，张翰林私人的人面册。今年的普文甲分享有关香港现况的文章甲报道，煞向向拢无去。主要話會唔會去擔心到成為第一個因為國安法而入獄嘅案件啦？呢一個我相信就係未來係好大機會有呢一個嘅風險嘅，但係自己本身已經作好咗一個心理準備。今年19歲的張翰林伫7月底，就捌去互香港警察掠起來，保釋了後，逐個月攏愛去警署報道。香港媒体立場新聞，甲香港警察糾正證實，張翰林涉嫌伫網絡平台頂懸發表煽動別人分裂國家的內容。除了張翰林以外，同款伫7月份互掠的17歲鄭成元、何հիմ樂，甲16歲的陳偉賢，攏伫去警署報道的時陣，佫一屆互掠。3個人已經伫律師的陪同之下落口供。進前才發生參與香港反送中運動的12個香港人，疑似伫倒來台灣的路人，互掠去中國的事件。即馬閣有參與社會運動的香港青年尋求庇護進前互掠，佫一屆引起大家的關注。Arrests are not limited to those of the high profiles. Ordinary youngsters have also been arrested simply for possessing flags or stickers with protest slogans during arbitrary stop and searches in the city. 流亡英國的前香港眾志主席羅冠聰26日加拿大國會對華關係委員會線頂會議頂懸指出，中共當局以香港版的國安法恐嚇香港人，而且拘捕也閣有起訴政治人物或者是民意領袖，打壓表達意見的自由。伊呼籲加拿大政府對中港官員實施制裁，而且落實讓香港人方便移民的計劃。記者綜合報道。伫咧東南亞的風台莫拉蒂，安算第27日會登陸越南，不過強烈的風雨已經讓菲律賓3人死亡，13人失蹤，越南也有130萬人搬離開因的殘垣處地。另外，去擾亂墨西哥的熱帶風暴熱雷達也已經變強，變作是颶風，可能伫暗時就會登陸啊。強風大影，互靠伫海邊的遊艇一直浪碼頭。風台莫拉菲10日侵襲菲律賓魯宋島，島上11個所在淹水，7個所在發生土石流，面體電火條攏被風吹倒，超過12萬人無家可歸，1800多人受困港口，另外也有漁民失蹤。
莫拉菲以每小时125公里的速度离开柳松岛了后，行向越南，伊伫日前登陆越南。当局除了和渔船啊、靠港校群，还佫动员军队协助将近130万居民撤离。另外，行向墨西哥热带风暴泽塔已经伫70日升级为一级大风台，毕竟尤加敦半岛可能会伫暗时就登陆。Hay mucho movimiento. La gente está saliendo de la playa y las autoridades están bloqueando el acceso al mar. Algunas cosas ya están cerradas por las debidas a las condiciones climáticas. 因为泽塔是这个季节以来第28个受命名的风暴，墨西哥加勒比海沿岸有名观光都市坎昆居民，赶紧固定门窗，还有真侪人去超级市场囤食甲用物件。美国南加州1日爆发野火，受强风影响，野火拖甲真紧，不只是危机面体，还有2名消防员严重受伤。Most of these fires, the wind is the biggest problem. So Mother Nature controls that, so we just try to do what we can. But the wind's going to be what controls and dictates what happens with most of these fires. 火势范围超过3000公顷，加州政府紧急下令撤离超过10万人。根据加州森林防火厅表示，目前有超过4000个消防员在对抗72个所在野火，有34个群的强风和火灾风险升悬。为预防火势扩开，电力公司已经将加州中部、北部超过35万户的主体甲企业行河断电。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太空总署 NASA 发现月球向日头迄边的涂骹，伫矿物的幼肤内面出现水分。这款水分是对倒位来的？科学家也当来研究。外形看起来是一台早期的普鑫747-100客机。伫改装了，机舱变做科学家因的工作区。后段有装 NASA 特别制作的红外线太空望远镜，主要要对太阳系形成地表大气层做观测。这个空中观测站被号名做东云站红外线天文台，英文缩写是 SOFIA。上新的观测结果，这个月由 NASA 发表。科学家透过 SOFIA 第一遍发现地球面对日头照射的表面，由矿物水分包起来，正油的水分。Sophia has found very little water. It's found individual molecules of water surviving on the sunlit surface of the moon. We weren't expecting water. We weren't guessing that water could survive in the sunlit part of the moon. And so thinking about how did it get there and how did it survive is an interesting scientific question that tells us something about the history of the moon, might tell us about processes that take place on other airless bodies in our solar system. 另外一个发现地球表面有水分的是2009年升空，伫咧月球轨道已经射超过10吨的探测器 LRO。NASA 讲 LRO 伫咧月球表面翕到真侪阴影的部分，估计伊的温度差不多摄氏零下163度。这种温度会让予水分以冰压的形式保存几落10亿年。一个可能藏有水分的所在，拢集中伫咧月球的南北两极。科学家认为，观测的范围若愈扩大，就会发现愈侪可能有藏水分的所在。对未来太空人登陆月球、建立基地，并且要储存水资源，有正大的帮助。不过 NASA 也唔知影要怎开采这款资源，所以未来的亚提米斯计划就包括送机器人进入月球。第一批重新登记月球的太空人，因的任务也包括进行甲开采水资源有关的实验。记者综合报道。国发会伫今仔公布9月景气天候，继续依持伫青顶综合判断分数也增加1分到27分，这也代表讲国内景气有渐渐伫咧稳定。国发会表示，9月景气领先指标拢有伫咧闭关，各项指标包括着批发、线卖加餐饮业的营业额，拢是对黄蓝灯变到黄红灯，分数增加2分。工业生产指数、制造业家的销售量对青灯变到是黄红灯，分数也拢增加1分。国家指数是对红灯达到黄红灯，机械加电机设备进口值对青灯转到是黄蓝灯，分数也拢减少1分。
讲到今年台北的国际旅展拜五就要开始咯，受到疫情影响，规个拢是求水期。不过，游玩有30个国家地区来宣传。另外，观光局的安心旅游补助到这个月底就要结束咯。不过，业者也烦恼讲生理会受到影响，因着家己发起民间版本的旅游补助，目前已经有400间业者报名参加。虽然无海外行程，不过各间业者依然尽全力伫咧促销，甲重点拢锁定伫咧国内旅游的市场。有旅行社就转型成做旅游生活产业，甲各路分做邮轮、铁道、森林、脚踏车、大人囡仔、票馆、自由行和民众景。在食宿游购型旅行社所搭配的，透过人的移动过程当中产生的各种的花费，应该就是提升作为旅游生活产业里面的营收项目之一。2020台北国际旅展即礼拜5开始。今年因为疫情关系，规模求水，不过依然有超过30个国家地区参展。咱国的友邦、圣卢西亚、圣文森加格瑞纳丁拢有来参展。We have had relations for almost 40 years now, but our embassy just opened 1 year ago. So it's to bring awareness, to Taiwan. 从7月9号已经就是开放，所以就是大家都可以就是来圣卢西亚旅行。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没有人可以去圣卢西亚，但是我们希望就是未来就是大家就可以找一些就是时间去拜访我们的国家。确实，个人介意的日本馆加韩国馆今年也有。台湾人对于日本就是一直都是很喜欢的。那我们有观察到，就是我们提早做行销，其实还是有蛮多消费者对我们是有反应的。观光局伫咧3个安心旅游各路补贴10个底要结束，国内真侪观光业者担心到时生意佫会变歹，所以有业者就发动民间办的各路补助馆。已经有将近400间业者报名参加。如果政府这个没有办法出1000块的话，如果能再找出这个500块钱，好，一个房间补助500块的话，那因为一个房间的这个补助出游可以创造接近7000块的这个消费补助了。协会讲，原则上500个的住宿优惠会让对应业者官网的定价。目前至少有10间知名的连锁饭店集团参加。协会有估1000万张住宿晋级券，会让带动10万人次的旅客5亿个散达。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波疫情影响到全世界航空业，咱台湾的华航加中营也甲载人客航班减到剩1成。好加在飞行机的货运对第2季开始营收有渐渐的稳定。在今早起，民航局也招业者来讨论对策，也希望因甲根本留掉咧天后未来时机。桃园机场大厅拢无人，报道柜台上店家拢真冷清。新冠肺炎疫情继续伫各国生态，全球航空业依然受到严重冲击。民航局甲航发会邀请国内航空公司共同探讨伫疫情长期影响下要如何应变。我们是要先存活下来了啊，那存活下来就是说你要不能有太多的现金流失吧，啊，那要维持正常的那个运作啊。目前我们还 OK 啦。那客运航班大概我们只能维持10%左右的航班，那不管从口罩、手套。就包括这个护目镜啊，还有这个防护衣，我们都有完整的提供给这个crew来使用。会慢慢走向所谓 contactless， 就是零接触这样的一个 airport check-in。即马国外疫情依然真严重，桃园国际机场今年1到7月总旅运量是696班，4291人次，平均每天只剩32696人次。华航中型客运航班也减到只剩1成，第1季2大航空拢了钱。不过好在货运真好，华航今年1到8月货运量比去年同期成长差不多14%，中型的货运量是2.9%。不过为国际航空运输协会所发布的上新报告显示，因为疫情的影响，真侪国家依然实施旅行限制，全球航空业的客运量至少要到2014年前完全恢复到2019年的水准。出餐的部分的话呢，现在。远距视频的部分的话呢，可以取代一部分。即使 COVID-19 消失了，疫苗有效，可能在商务游的部分、商务出差的部分，次数会减少。亚洲地区、亚太地区可以复苏的比较快，
大概3到4年可以恢复。欧美根据他们的预估，可能要5到6年。因为疫情的关系，目前欧美还没有控制得很好。民航局认为，现阶段国内航空公司在国际表现也算袂歹，希望航空相关产业将最后一口气留落来，若无5年后会真凄惨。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伫今仔出席江建院院士的授证典礼。今年的新院士包括着台积电董事长刘德音，拢总有7个人。除了肯定这寡新任院士对台湾的贡献，蔡总统嘛感谢江建院伫这段时间激发真侪防疫产品。出席授证典礼进前，总统蔡英文特别甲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做伙参观故居技术，两人需要来到会场颁发院士奖章。总统除了肯定院士甲工研院的贡献，帮未来会当拍做创新经济，提升产业竞争力。我也要特别感谢工研院在这次防疫工作中的付出，尤其是我们口罩国家队，工研院也积极的投入，发挥了丰沛的机械组装的能量，是口罩产线可以快速建制的重要的工程。但是会场还有另外一个影目的重点，上3D 列印做的仿生皮肤，未来会当应用在重度小烫伤患者的皮肤制作。3D 列印的技术，我们直接在培养皿上面就可以把这个真皮层的细胞跟这个角质层的细胞一起就列印在这上面，所以我们在6天之内就可以完成一般这个就仿生的这个皮肤构造。总统期许工研院在后疫情时代会当合作台湾经济结构转型，继续为台湾科技甲产业发展扮演重要角色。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有一只强要长征的保育类鸟仔，或者是东方白鹳，昨暗头仔叫民众发现讲，伊死伫咧高雄美道的一搭鱼温仔。卫生中心的人员在今仔日去查看，发现讲伊的膝骨有烧着伤，颔管佫有出血，无排除是去互高压电视的可能性。详细原因佫要调查。它就是鸟友组织做伙，守护死伫高雄美岛一位鱼运的保育鸟类东方白鹳。这只鸟仔互澳洲人叫做送子鸟，由韩国研究团队进行追踪下卡环。2礼拜前，伊要来台湾做客，因为相识黑白分明，那亲像更近的亲近，真优雅。去因鸟友小姐来翕相，不过26号尾嘛知影讲伊拢无叮当，烦恼出代志，透明追踪守护，结果看伊死伫台湾。他来到台湾，其实鸟友是带着一种疼爱跟关心他的心情，鸟友都在为他做一些记录。渔温的一些主人也对他很友善，因为鸟友跟他们进行解说，说这是国际间保育的1级的鸟儿，大家也都很有共识，想要守护它。经过卫生中心也甲高雄市政府的单位查看，发现送子鸟的膝好亲像有烧伤、颔管出血，也可能生前都被电死，死亡原因有待上验。排除那个外力啊，包括野狗啊，还有枪伤之类的这个推测啦。早上在现场的时候的讨论，比较倾向于高压电的那个灼伤啊。整体来讲，就我们并没有很好的一个整合性的一个资源来想说怎么样去保护这个鸟，或者是让它可以在这边好好的生存下来。因为这个月中，伫婚姻未了，罗水溪出海口，鸟仔又翕到一只送子鸟的喙，好亲像吐人类的废弃物，可能影响食物件，危害性命。这届送子鸟死去的消息传开，甚至有鸟仔友真唔敢流目屎，呼吁政府爱投入资源，保护这面临绝种的鸟仔。记者综合报道。有真侪民众饲美国的青皮杜丁做宠物，老爸无爱饲啊，就甲伊拼到野外，真是听啊甲满世界。其中上界严重的就是屏东县，伫今年已经掠超过5000只。除了掠这个通好换来换种礼品以外，若准想要饲一寡青皮杜丁的民众，伫11月之前一定要去农业处登记，若无会去罚5万块。这条沟啊，遮尔长，头前也有说下，目标是锁定外来种的绿鬣蜥。虽然伊骹手溜掠速度真紧，也是被掠着。绿鬣蜥专门食农作物，或者是花草都不得个。去年伫屏东掠着4000多只，今年更较多。加减袂要食伊啊，较袂菜，较袂要食伊啊。6月初的话，来屏东这边抓大概一天10几只。那如果前几年的话，在抓的从就是
20-30公分到100来公分的，抓到100多只。吕律师伫咧细只时阵食果水，真侪民众拢起来耍，因过伊大只了，体型愈来愈大，食的物件够多，现在阁无遐尼果水，真侪人就掠去野花放。伫野花建立族群了，伫残花路乌空作秀，破坏排水沟，影响灌溉。住家附近或者什么有些园艺植物就开始被吃，另外就是它会吃农作物，那再来就是它会破坏一些基础设施。比较容易繁殖的地点，我们大概会针对比较重要的这个栖地的部分，来再跟农委会这边来申请经费，看是不是可以比较有系统的大规模的来清除。学者调查，绿鬣蜥伫全台湾的数量以屏东、高雄、嘉义上济，其他县市也出现。其中，屏东县今年1月到9月底就已经超过去年的数量，掠到5400多只，全台湾第一。为了要阻止因愈传愈多，农业处除了掠到一人转化农产品，伫11月底进前，市的民众也要办理登记，过期无登记，相关会当罚5万。记者综合报道。人讲食较老就爱学较老，嘉义大拿的高背社区最近几个月邀请要到60位的师大参加一个11礼拜课程，内面上届资深的就96岁，而且就是因的毕业典礼，安排这款阿公阿嬷穿学士衫来领毕业证书。一笔一笔写家己的名，写到介认真。96岁阿公伫社区上尾3个月课了后，即马毋但会晓写家己的名，毕业考试即天阁考100分。嘉义县大拿镇的高背社区关怀照顾据点，27号特别替社区的师大举办百岁小学结业式。上一寡迄个活动啦，啊一寡事事啦，相信啦，互老岁的头脑吼，袂安尼，互较灵活咧安尼啦。你若无安尼吼，拢伫厝里点无咧运动啊，无咧做啥啊，较快衰退。高背李柳表示，社区内底的师大拢是做事人，也是世人的骨仔会晓写字的无几个，而且用的时阵嘛袂主动出来活动，所以才配合风度老人福利基金会伫社区来开课。我发现拢伫厝看电视啦，坐凉亭啊，较伫遐咧拄久啦，我感觉安尼足无好个啦。哦，咱即个办起来吼，因这感觉讲诚好，足期待讲每一礼拜二来遮，来遮办活动。看到本档的考试成果，阿公阿嬷虽然歹势字无写了真水，但是100分的成绩，互大家拢真欢喜。上课老师就讲，这是大有这精神甲气力来学遮侪物件，实在真无简单。100分哦，啊你有欢喜无？有啦，我做哈慢啊。讲头就知影尾，所以好教。是差伫讲吼，迄支比低头较重，所以吼，伫写字的过程有较慢安尼。其他你讲道理啦，你讲内底意思啦，人因拢会当足紧就了解。是大透过百岁小学堂的课程，增加社会参与甲生活常识，对因的身体甲头脑拢有帮助。风度老人福利基金会表示，嘉义县是高龄化较严重的所在，针对有需要的社区，拢会来进行评估，希望透过民间的力量，为在地师大提供更较好的照顾。记者林伟霆嘉义报道。国立传统艺术中心最近收到真侪台湾重要音乐家、文史专家珍贵文物的捐赠，其中也包括着2个月前过身的文史家曾永明老师的收藏甲手稿，未来也会甲这寡资料做珍贵的数位典藏甲研究。早年描述查某囡仔期待爱情的传统歌谣《望春风》，曾一鸣老师伫在生前改写歌词，代表现主时的男女平等观念。即阵曾一鸣老师侪手稿收藏，嘛整理出来，捐予国立传统艺术中心保存。老师嘛是真想讲有心啦，伊讲伊即世人吼收遮侪物件，尤其是音乐方面那尤其甲遮前辈包括伊甲迄个吕先生老师啦甲迄个李林秋老师，因遮前辈伊嘛拢有甲因交往会使讲是用卡去做历史调查的一个咱的先辈每一项文物拢代表过去的时代风华，尤其第一手资料嘛需要音乐家的捐赠，才有法度互大众看到上原始的版本。真济珍贵的这个民谣嘛是爱透过这个家属，甲过去比如讲这音乐家采集所留落来这个上早的版本的文书资料，还是讲手稿会当发表。
咱能看到更较早一寡重要的这文献资料。今年观众者有来自音乐的理论创作和演出，也有文学等专业领域，文物类型包括手稿、文献、相片、相关收藏这些珍贵资料。啊，真欢喜，就是讲有遮侪咱台湾的这音乐家，甲因作品，啊个伊所有的这重要的文物，能够关乎阮传艺中心的台湾音乐馆。我相信这批文物也应讲是咱即马咧重建台湾音乐史内底最重要的这文物。国立传统艺术中心表示，因为2017年开始陆续接收重要音乐界、艺术文化界人士所捐赠的珍贵文物，未来嘛会继续收集整理，和台湾音乐史完整呈现。记者杨淑静、谢桂林台北报道。伫咧高雄火车头附近有一间中村旅社，是228事件当中乡中自卫队重要的据点。地主最近请人甲后壁要拆掉，就一寡地方的文化人士认为讲，这间旅社有历史的意义，就向文化局提报历史建筑。目前文化局也请地主暂时卖定，听候调查。这2天的时间，原本伫遮的旧厝已经全部拆了，敢若剩一寡老古迹，阁有旅社后边4楼的建筑。因为文化局接到民众的提报，已经要求地主停工。在地文化界人士讲，虽然古厝拆了，好佳在中村旅社暂时保留落来。有些自卫队时阵，因一直保留落来一个历史的场域，古老时的部分。然后它里面有很多洋楼，甲一寡咱洋楼，以早日据时代的、日本时代留落来一寡较传统的物件，因为马克用拆掉是足可惜的。中村旅社甲旧厝其实已经足侪当无人住，环境垃圾。地主因为接到伤侪罚单，才决定要甲旧厝旅社拆除。文书团体接到消息，赶紧甲文化局提报，主张中村旅社是历史的建筑。文化局嘛请委员到现场了解。它增建我们查到的建馆的资料后栋的部分年代是落在民国的42年。那虽然这2栋的年代不一样，那民众有提报，我们还是会依照提报的内容下去进行它的文化资产价值评估。那这个评估还是会有分成，像说历史面的部分、建筑面的部分，然后相关的技术史。中村旅社原底是战后高雄车头上悬的建筑。228事件迄当时，乡中自卫队要甲旅社当作据点对抗军队。不过，原本伫咧建国路的旅社，早就改建做店头，后壁的部分卖予即卖的地主。这条巷子进来看哈，背面还可以看，前面完全看不到了，没意思。文书团体希望旅社甲隔壁的保安宫会当成做大港埔的景点。后礼拜文化局委员阁会正式会勘审查，决定旅社未来要安怎处理。记者陈家军、赖伟做高雄报道。讲到即阵沙目仔也当咧大出，为着要推广在地出产的沙目鱼，台南逐年拢会举办台南沙目鱼产业文化节。今年活动是由客家区公所拍头阵，这1个月时间要互民众有食够掠。用新鲜的沙目鱼做披萨，吸引侪民众参与。台南是台湾沙目鱼的大产区，台南市沙目鱼文化节会由台南各区公所小连续举办，透过区域合作，做伙推广在地产业。咱的沙目鱼伫咱全台湾产量同大，咱台南市呢产量有差不多28000公吨养殖的面积才有4700公顷啦台南市有5大区咧饲沙目鱼，对咱的客家个北门7个将军甲安南区咱这个月陆续拢会当推动这。今年活动结合5大产区的特色，以沙目鱼文化在地食材做主题，现场嘛有免费的试食活动。主要项目有3项，第一项就是咱沙目鱼丸免费输出，免费输出。第2项是咱沙目鱼披萨 DIY 的现场制作，第3项就是咱沙目鱼免费发放。
对现做时开始到11月初7，每一个周末，各区公所拢有沙巴鱼产业文化活动会当参加。主办单位邀请大家趁假日时来台南品尝在地上鲜的沙巴鱼滋味。记者综合报道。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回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2度到29度。中部地区对22度到32度，南部地区对23度到32度，东部地区对22度到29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0度到27度。今日最后也带观众朋友来到渔猎看石鼓，也感谢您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马上赶的时间咱再会。